我们从金融海啸之后，政府当时推动所有银行的存款全额保障，全额保障之后，就是政府挺银行，银行挺企业，企业挺劳工，所以这三挺政策发挥了相当的效果。现在企业大致上不差啊。民国1999年，依照中华征信所的这个报告，前5000大的企业，它的营收跟获利都是创历史新高。那我们国家的经济成长率10.88%，也是24年来最高。就是自从进入开发中或者接近已开发国家，我们这个成长率是非常亮眼。而失业率也逐次的从金融海啸后造成的高峰6.13%，降到5月的4.27%。所以我今天一方面肯定啊这个评鉴，让公正专业的机关，包括金周刊，还有世新大学的财经系啊财经研究所，很多学者专家、实业界的人士，能帮民众来评鉴这些财富管理银行，哪些是在各种指标上做到最佳的程度，那么提供给广大的客户啊做一个这个选择的参考。我觉得这一点是这个评鉴非常重要的意义所在。实务上哈，对于财富的管理，能管理的最好的就是最好的制度。所以让我们政府两个课题啊，是不是大家能帮忙一下？第一，能不能赶紧让政府的财富或者财政走上最健康的路？另外一个就是对于收支的，就是贫富差距啊，能够有效的缩短，让富有的啊，当然继续富有，然后让他们缴很自然应该多缴的税。那对于比较没有能力、比较没有集团、没有资金、没有资讯啊，他实际上财富的收入分配显然是比较不均的弱势者，我们也能够帮助他，能够体质更好，那获得贫富收入差距缩短的这个效果。我觉得这是我感谢你们，肯定你们，拜托你们，谢谢，谢谢。